大家早安，今天我们要来走麒麟山森林步道，导航战天宫，还有这个桌椅耶。我们要登山，尽量停在旁边。这里是战天宫，然后进来这里，车子停在这里。旁边这里白线的地方都可以停车。好，我们大家都集合了哦，我们开始走喽。从厕所这边过来，这里是厕所，那我们要往厕所旁边，顺着旁边这条路走，然后会经过这个普清寺，这里要往右边走哦。然后这里有个空地，这里可以停机车，这边走哦。这里有个岔路，我们要取右。等一下我们回来就往左边这边回来，走一个环状的路线。这段很凉哦，有树荫。再走一段阶梯，再经过一个铁质的阶梯。倒数1、2、3、4、5、6吧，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嗨。走上来这里有一个指标，右边走哦，右边。公子而已啊。很小心呐，很多嘞。我不小心进去呢。好多。天哪，这棵树怎么那么多啊？杯，那么2更轻。走到这里，右手边那边有个凉亭，也可以休息。那这里就是麒麟山森林步道的登山口。我们今天要走那个麒麟山森林步道嘛，我们刚从这个战天宫这里，然后走这一条步道上来，接到这个是长青，知道哈？哎，现在登山口这边，然后这个蓝色的点点细线就是我们今天要走的。我们是走今天是算逆时针方向，好，走个环状路线了哈。大家早安。我们今天跑哪里呀？麒麟山步道。好了，走了 ，Go Go！ 起灯，一上来就有个岔路，取右边走，回程再从左边这边走。从0K 从这边开始算啦，那边的话好像是1K 加40公尺。对，所以我们回来就走这一条。那我们走右边 K 加040，那我们从反方向走，一进来就是这个原始森林的林相，又很凉爽。这段就已经800了，800过来之后，我们到了这个一个景观台，景观太美了啦，这边有椅子可以让人家休息。这个平台很漂亮哎，继续走了哈。关过来之后就700，走到这里要开始走阶梯喽，走一段阶梯。阶梯上来这里有一个体健设施，然后再继续走。右手边这里景色很美哦。阶梯上来之后，这里有个指示牌，景观平台是凉亭这里，这个凉亭很棒哎，亭这里是0K596。再继续走，仙女妹妹来喽！我们现在下切梨树栈道，对不对？梨树栈道，有没有人帮你拍一张啊？这里太漂亮了啦！我们拉远看一下，天梯啊，对，好美。这里可以看到那边的阶梯，等一下我们从那走过去，我们要走过去那边步道哦。这里是梨树栈道，那我们要离开这里了，大家一起来。1、2、3，继续走喽。这里有一个控制点哦，地政府的南投县政府地政府的。看着景都好漂亮哦。阶梯上来，这又有一个休息的地方。我们那个帅哥在这里帮我们拍哦。好，开始。我进给带过来啊。
我在这里，看到了没？这段路好像在白毛上面一样。就是我在这边呢。阶梯上来，哇，视野更棒了啦！走到人间当面，再继续走阶梯，103步道0K432，继续走。这里好美哦！这些都是美景。指标、小羊点和出口，来继续走咯。400咯。这里有一些被撩乱的路线哦。哦，这里好漂亮啊，小弟。快快！嗨，那哥哥，带来听大团哟。哎，老官嘞，你不是被老官嘞？这沿途的景真的好美啊！继续走咯。到了一个体健设施哦，大家可以在那边休息一下。这里是体健设施，走一个阶梯下去就快到了。今天成员有第一位倪大，嗨，欢迎来田中麒麟山。第二位金燕，嗨，第三位苏竹美女，早安。现在这个哦，棒棒，爬山第一名。哦，你第一名哦，哎，好啊，来。玉娟梅，哦，谢谢你，玉娟梅，你最美了啦！来，林大，哦，平成大哥，哦，背上第一名，是我白讲。何晨，来，小斌，来，苏颖，他在看。啊，不见以前那么美，现在更美。哦，谢谢你啊，李大，周霞，来，苏颖妹妹，哎，白讲很狗腿。哦，大哥，快完成哦，来继续走，今天有15位哦，来哦，哎，打招呼哎，嘿，这段都有树叶，很凉爽，还有一路下切。剩下100咯，很快已经走回来刚才我说的前右去左回的路线哦。冰山森林步道完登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哦，赞！完登，还在鼓励。赞，好，谢谢倪大。好了，我们已经回来这里了，直中走的哈，环中路线。等一下我们走另外一条回去。现在走回来，我们是从左边这条上来的，现在往右边走，这条是长青自行车道。这个步道很棒。这边有个指示牌，东兴社区，从这边走下去哦，往下走。跟着你的呼吸，听听风的旋律，想抓住时间轨迹。这里就会看到一个指示牌，我们要从普兴寺在这边走过去哦。这里的景也不错耶，蝴蝶。走回来刚才我说的那个岔路，是又去走的那条路哦。就这里，哎，对啊，刚才这边，从这边回来。这里有写一个健行路线，就是从这边回来哦，往这边下山哦，就完成我们今天的健走路线。